你的狗是不是也这样？那今天教大家一招，减少很多病。因为天气变化温差大，那个狗啊，它又喜欢躺到地板上，特别是小奶狗，所以我们很有必要给它穿件衣服。几块钱的衣服能够解决很多问题，咳嗽、感冒、流鼻涕或者身体发抖等等问题。只要把狗的肚子保护好，养狗省心又省力。狗一旦着凉的话，它有什么症状？流鼻涕、食欲不振，或者是拉稀、呕吐，或者是卡壳等等，这些一系列疾病都是因为着凉引起的。那我们刚到家的狗很有必要买一件小衣服给它穿，穿了之后能避免很多麻烦。